好，那接下来的话，我要去讲的东西是不轻易写死高度的艺术。那是为什么？什么叫做不轻易写死高度呢？就是说，其实我们在写网页的时候啊，很常会看到一些新手或者是一些开发者，他们很常都会写死高度。什么是写死高度？就譬如说，像譬如说，建一个网站啊，你看这个网站上面的话，会有个表尾，哎，就是在这边的这个区块。那这个区块的话，你可以看到里面的话会有下面的资料，然后还有下面的一些选单或者是一些版权的说明。但这些东西的话，不论是像是六角学院的官网或者是 Bootstrap 5，在 Bootstrap 5的话，你看它表尾的话也会写到自己的 copyright 啦，或者是说它版权是 MIT 或者是 CC BY 3.0，每个东西都会有表尾。那我们来想一下，这个表尾一般来说我们在做会怎么做呢？所以我们这边来直接写 code 给各位看一下。那我们今天来到 CodePen，在 CodePen 里面的话，通常来讲，我们来写个表尾的时候啊，我会写个 footer，对不对？好，那 footer 的话，一般来讲，我们在写东西的时候，可能就会写说，好，那我们这个 footer 的话，我们就写说 background 的话是黑色好了，然后 color 的话是白色的。那我这边的话就先写一段文字，比如说这是个 copyright，那我这边的话段落就给它10行字。好，那哎，就写出来了。那我们可能就加个 CSS reset。好，加个 CSS reset 的话就没什么问题，就是哎，看到上面跟下面确实有加起来了。那有时候有些学生在写的时候，他可能就会写说，哎，高度的话就写30 pixel。好，哎，他就可能就类似这样写，或者是100好了。好，100。好，像这样写法。但是在这样的写法可能会有个问题存在哦。这个问题存在于说，你今天如果写死高度啊，哎，确实。你照设计稿有把它做出来，但你今天把它做出来以后，你还是会遇到一些状况。譬如说，今天厂商就跟你讲说，哎，不，那个维嘉，就是你今天这东西的话，我今天想多加一些东西耶。那好，他就说，啊，那你要加多少东西？我可能我要加4个段落。那你今天加4个段落进去的时候，哎，问题就出现了。哎，好像不够，我们再多一点。好，像说这么多段落。好，那这么多段落，你就发现到一件事了吗？哎，有没有看到它超出去了？哎，超出 footer 的区块去了，再多加2个。好，那你就可以看到，哇，我们今天的话内容超出了。那为什么会这样子？这是网页破版，其实就有点像破版。那现在遇到的状况就是说，你今天写死高度100，对不对？好，可是你今天写死高度啊，你今天内容的话变多的时候啊，比如说我今天加了这些内容。哎，这个 div 的话，因为你写死高度了，所以它今天的话，就算内容超出的话，它就会超出内容。这是 div 的其中一个特性，就是你写死高度的话呢，它的东西就会超出去。那我们到底该如何做到说，哦，今天内容变多的时候啊，哎，这个 div 也可以自适应的延伸，该怎么做？那这个做法是这样子，老师来教各位一下。这个做法是在于说呢，其实。CSS 里面就有一个非常好用的属性，叫做 padding。哎，那 padding 的话，就是说它可以产生留白的空间。这样好处是在于说啊，你的 div 啊，不用刻意去写死高度。那透过 padding 的方式的话，今天内容变多啊，哎，它就里面东西就会自适应延伸了。所以我们来跑一次给大家看一下，那该怎么做呢？其实很简单，你就不要写死高度就好了。那你这边就把它改成说 padding。然后上下的话可能就推20，好，那当然你也可以推左右，就是上右下左都推20。这样推的好处就在于说啊，我今天就不用管你内容多少了，哎，你内容多少的话都没有什么太大问题。哎，有没有看到？哎，就会自适应的延伸。所以善用 padding 的好处就是说，你今天内容多变多以后，它还是会哎，就是依照里面内容延伸。所以把高度拿掉的话，div 本身的话。它这个容器呀、啊，就会依照你的内容多寡，高度也会跟着变高。但是如果你刻意写死高度的时候啊，它可能就遇到这样的状况。好，说完 padding 的话，那这时候就有学生问到说：“哎，老师啊，有没有一些范例可以讲一下？”好啊，我们来讲一些范例，像是说我们来看一下 Bootstrap 5的文件。那在 Bootstrap 5的文件里面的话，我们来看一下按钮。以前老师在做这个按钮的时候啊，呵呵，老师最喜欢这样写了。我感觉写说宽度的话写说80 pixel，高度的话可能就是50 pixel。哎，那写完以后的话，然后再可能让这个东西水平之中、垂直之中一下，那就做出来。
可是这样子做好坏处就在于说啊，我今天文字变多该怎么办？或者是我今天两行字怎么办？我今天字想要变比较大的，文字比较大该怎么办？就会遇到各种问题。所以我们来看一下 Bootstrap 5是怎么样做按钮的。那在 Bootstrap 5在做按钮的时候，我们按一下检查，来看一下元素。好，那在这里的话，你可以看到上面是 CSS HTML， 下面的话是 CSS。在 CSS 的区块的话，你可以看到它在做按钮的时候啊，它会有一个起手式，就是你有没有看到它里面的元素啊没有高度？哎，在 BTN 这个 class 上的时候，它没有高度，它是如何去产生出它的那个留白的？它也是用 padding。所以在做一颗按钮的时候，你也可以思考一下，哎，我不要刻意的去写死高度还有宽度，哎，要高度啊，不好意思。那原因的话，就是因为其实 padding 就很好用了，因为你要产生留白，然后让里面的东西变得比较多，哎，反正有 padding， 所以它东西不会粘在一起，这其实也是一种做法。所以当你今天需要产生一颗更大的颗按钮，像这个，哎，它加了一个 BTNLG。那它 BTNLG 去做什么事情呢？我们就来看一下哈。那在 BTNLG 里面的话，你就可以看到，哎，这边点 BTN-LG， 它的 padding 的话就变得上下推更多，左右也推了更多了。好，那这就是其中一种做法，就是按钮的话也不会刻意显示高度。在 Bootstrap 所有的内容啊，不论是 Bootstrap 的4的版本还是5的版本，里面的话，其实基本上来讲，它99% 的东西啊都没有写死高度哦，都没有写死高度，任何东西都是从让借由 div 的特性或者是元素本身的特性，它就会从上到下来去做排列。那这样好处就在于说，东西都很灵活，而不是都是写死的。今天内容一变多，它也会跟着自适应的延伸。其实这样是会比较好的。好，那再来我们来看 Tailwind。哎，那 Tailwind 的话，你也可以看到它这边的话会有两颗按钮。这两颗按钮怎么做出来呢？我们来看一下，按右键检查。在按右键检查的时候，你也可以看到说，在这个按钮上啊，它有写一些语法，像比如说，它有写一个 Pending Top， 还有 Pending Button。哎，一看到这边，你其实就可以看得出来，这颗按钮呢，它也不是写死高宽的。它也是直接写 padding top padding button 来产生出左右的留白，那这样好处是东西跟着变多啊。譬如说里面再加一些文字，譬如说加个22，再加后面加个 test 文字，你们看到它的按钮的话，也可以跟着自适应延伸，弹性就会比较好。那这时候就有学生问到说，老师，我不相信，一定有些东西是一定要写死高度的吧？一定是不是一定要东西是一定会写死高度？其实也是有啦。那我今天来提到一些案例。好，所以你可以知道说，东西绝对不是绝对的，一定有些案例存在。有什哪些东西是基本上你一定会写死高度？有的，举例来讲的话，像 Bootstrap 5啊，在 Bootstrap 5的话，你有没有看到左上角有一颗 logo？ 通常来讲啊，因为 logo 啊，它的宽高是固定的。应该说宽度宽，它的高度啊，宽高啊，还可以写固定的。所以再来我们来看一下，像是这一颗那个什么，这一颗 Bootstrap 这颗啊，你就可以看到它这边就写说，高度的话是图片的话，高度是32 好，所以在这里的话，通常来讲，我们在设定的时候啊，logo 的时候啊，有些图片啊，或者是 icon 啊，小小颗这种小 icon 啊，好，或者是那种 logo 图啊。这种东西比较小 size 的东西啊，然后基本上都是固定的东西，然后也不太会影响这个版面的灵活性的话，图片或者是小 icon 啊，就右边这种 GitHub、Twitter 这种小 icon 啊，在有些情况下是可以写高度，就是写死那个高宽的。好，这是第一个特性。然后再来第二个特性是什么呢？第二个特性就在于说，在有些网页啊，它可能会去刻意去设计成说。在像比如说不，目前六角学院官网，好，在有些的那一个开发者页面呢，他可能会去设计说，我今天希望第一页啊，希望我使用者不管看到怎么样都可以是满版的，那该怎么做？就是我不管怎样都可以去做满版。那最后我们再来补充这一点，因为在有些的网页设计上啊，
他会希望说，我今天肉眼一看到，我希望不管是哪个载具啊，看到就希望可以成为这样子，就是虽然有 header， 可是我希望这边东西啊，这个背景图案啊，不管怎样，它都可以撑宽，就是撑满整个版面，然后往下拉才是其他的东西。可是你就想说，老师不对啊，因为每个的萤幕解析度都不一样，那我要怎样让这个背景图案可以塞满整个版面？那此时就会用到一些比较延伸的技巧，有哪一些呢？我们来做一次给大家看。像譬如说，我们现在就来做一个开一个新的出来。那这个新的出来的话，我们就来写一下。譬如说，我们今天就写一个container。好 ，container。好，那我把它变大一点哈，好像这样子。好，再大一点。好 ，container。那 container 里面的话还有什么呢？比如说，我们现在有个表头 header， 然后再来的话，我们会有一个 banner， 然后右下面的话是我们的一般的内容。那这个内容的话，我就是写说LREN， 然后就是有三个段落，然后都30个字，像这样子，300个好了。好，那我的重点会着重放在哪里呢？我重点会放在 header 跟 content 上 banner 上。那这个 content 呢，等一下在第一个页面的时候你是完全看不到才对，因为我希望 header 跟 banner 呢是占满这个版面。那我这边再加个 CSS reset。好，那在这里的话呢，我们就继续来写咯。譬如说我们今天在写的时候啊，我在 header 上呢，header 上我写说这个高度的话我这边就先写个高度好了。可不过比较好做法可能就是说我今天应该用 pending 上下推才对，但这边我就先暂时写个高度，然后写个 background 黑色。好，那我确实有个高度50了，但接下来我要做的是一个 banner。 好，一般来讲有些开发者在写的时候可能也会说我今天写个高度300好了。好，确实撑出来了。那我们来去找一个漂亮的图片，比如说像我自己的话就很喜欢在 Unsplash 上去找图片。在图片上面的话，我们就去找说像是这边就有蛮多好看的图片，来找一张不错的吧，像是好，这张牌不错。好，那我们就复制一下图片位置，那我们就把它贴过来。那这里的话我们就可以写说我们的 background 啊是 UI 楼的话是是这张图。好，这张图确实还蛮大一张的，所以基本上只有看到右边的东西。那我今天希望说它的东西会可以自适应的颜色的话，你可以下一个属性就是 background size cover。 好，那它就会跟着这个就出现了。好，可是我今天希望说它今天东西的话它可以自适应颜色的话该怎么做。就譬如说我今天高度啊，我希望它的空间是占满整个版面的，我今天下面不要出现。那这个高度可以怎么写？所以这边老师来教一些单位哦。首先 CLC 这个东西呢，是帮你去计算一些萤幕解析目前萤幕解析度还可以去做一些计算。那我今天给单位叫 100VH 的话是目前的视角啊，目前的视角对不对？你看到这个画面目前这边的高度啊，它的高度可能就是占900或者是800，那它的高度就会刚好是 100VH， 可能就是800的高，它会依照你目前的窗口啊的 size， 然后跟着去自适应延伸。可是你看到啊，今天我用 100VH 看起来满版的，可是下面还是有一节哦，小小的一节，有没有看到？小小的一节就是滚下去还是会看到下面 一点点东西，这边一点点东西才会看到内容。那原因是为什么？因为 100VH 对不对你上面还有个表尾表头是 50px， 所以在这里的话如果要拉自己计算的话，你要写个 50px。OK， 那这样好处就是它才有办法就是自适应，就是刚好撑这样加起来啊，就是它的高度啊，这个 banner 的高度就会是又扣掉这个整个窗口再扣掉50px。所以等一下你看到我现在往下滚一下，有没有看到？就看到下面的内容了。OK， 那这也是一种做法，就是你有时候还是会需要显示高度，就是因为我今天希望整个界面啊是窗口啊第一眼看到是舒适的，那最后再去做一些小小的调整。比如说我今天向内缩，可是我今天手机啊哇怎么只看到左边的这一个好像不重要的东西，但如果今天希望在手机版看到东西啊还是正中间的主视觉的话，你可以去调整一下 background 的，这是缩写嘛，后面加个 center， 就是让它可以水平，就是水平之中，水平垂直之中，至少就可以是中间的
主场景的画面，那这样的话，哎，界面就相当的好看。哎，这你看，所以我今天在做的时候啊，哎，不管是这样，哎，有没有看到？哎，那个界面的话也会跟着，不管是出到怎样啊，它的 100bh 都可以刚好满版。哎，然后又扣掉上面的 header，下面才会看到我的 content。那这也就是其中一种做法。好，所以再强调一下这次这样东西，就是不轻易写死高度的艺术。但有些情况下你不应该写死高度的。那我刚刚也有分享一些像 Bootstrap 5 Tailwind 在设计按钮上，哎，你也看到它不会写死高宽，而是用 padding 的方式，然后扩充它的按钮。那我这边也补充了一些有关于如果一定要写死高度啊，在哪些场景会用到，所以技术没有绝对。但是你要写死高度的时候，你要问问自己，这个东西写死高度会有哪些后遗症？好，那以上呢就是有关于这次的章节的分享，我们下回见。